海涛哥，往回走吧，这天看着不对。来不及了，我陈海涛今天真就要折在这儿了。晚星，我和晚星从小一起长大，我们的感情你也看在眼里。感情有个屁用！知道赵家赵老虎给了多少彩礼吗？20万，就你家那个情况，一辈子都赚不到的数。他给再多钱也不行，我不嫁赵老虎，你想都别想。晚星，死丫头，你的婚事还轮不到你自己做主。好，你不就是想要钱吗？等着，如果凑不够20万，我陈海涛这辈子不进林家大门。我还没挣到钱，没娶到晚星，我不能死。这是什么？我能控制水，还能在水下呼吸。上来！海涛哥，我刚才看见海水自己分开一条路，还把我举起来了。不对，你怎么一点水都没沾？给我开！你不会是被龙王附体了吧？往东。真变了，起！放！满了满了！海涛哥，你快收手！这哪是打鱼啊，这是鱼自己排队投胎来了。东子，我能控制水流，老天开眼，传说中的金手指终于落到我身上了。以后这大海岂不是任我号令？海涛哥，你这能力也太逆天了！全是野生大黄鱼，现在市场价600一斤，这一船至少有200条，发了！这下真发了！东子，今天这事天知地知你知我知，绝对不能让第3个人知道，记住了吗？海涛哥，你放心，咱俩穿一条裤子长大的，要是我往外说一个字儿，这辈子发不了财。昨晚上的龙卷风吓死个人，我都能看见老天爷的脸了。听说老陈家那个儿子也出海了，怕是……我看悬，我打鱼几10年了，要不是昨天返航的早，也要折在里面。那个死孩子，从小就不知道怕。深海海域是能随便去的吗？阿姨，海涛他不会有事的，我相信他不会干没把握的事儿。可这都一晚上了，万一他……有条船过来了。刺激，太刺激了！涛子，你不要命了？
你没想过自己还有个娘是吗？妈，我一点事儿没有。你看我带回来了什么？这么多，别愣着了。你不是有个同学现在在做什么直播带货？这鱼能不能卖？哦，对对对，拍视频，海涛哥你站鱼堆前面，笑得灿烂点。喂，老同学，你那个直播平台现在多少人看？对，帮我顶到首页，野生大黄鱼全是活的，卖爆了，分你一成。我操，直播带货的效率这么牛逼！老太太，你点点。我说到做到，20万一分不少。今天就问您一句准话，我和婉欣这婚事能不能成？妈，这钱打眼一看可不止20万，少说也能多出来至少5万。能成能成，今天就定。慢着！这亲事不能定。你什么意思？意思就是这钱不是你的，拿我的钱来充彩礼，你挺要脸啊！你打鱼那片海域已经被我们买下使用权了，给你个机会，公开道歉，并且把所得的收益全部上缴。你们这什么霸王条款？鱼是海涛哥冒着大风险带回来的，货是他们自己卖出去的，现在你说要就要？没有我们的海域，他上哪儿捕鱼？从空气里抓呀！少废话，给钱！你说这海域是你们的，官方公告为什么显示那片海域的使用权公示期到月底才结束？林婉星，你是看不出来嫁给谁才能过好日子？老太太，就算这次是陈海涛走了狗屎运，卖鱼卖了20万，下次呢？说不定连饭都吃不上。你个不知好歹的东西，我白养你这么大了！别闹了，跟我进屋。赵老虎想要钱是假，他就是不想让我顺利凑齐给婉欣的彩礼。20万彩礼我是凑够了，刚才也是您亲口答应能成。现在我问，我和婉欣的婚事今天能不能定？答应什么答应？赵老虎说的对，你这次能挣20万，下次呢？你家里就是个破落户，我把林婉欣的丫头片子拉扯这么大，她必须得嫁个有钱的。小子，你不是个蠢人，应该知道谁的女人能动，谁的不能动。你别动手动脚的，海涛哥凭自己本事打鱼挣钱，光明正大提亲，哪点比不上你仗势欺人？好，你说我没本事，说我只能靠运气，那你敢不敢跟我比一场？3天后我们同时出海，看看谁带回来的东西更值钱。你跟赵老虎比，笑死人了！人家有好几条高端渔船，最先进的设备，你有什么？难不成拿那条随时会翻的小破渔船来比？我看你是穷疯了，说胡话呢！哈哈哈哈哈！大家都听见了啊！陈海涛说要和我比捕鱼。这小子真是不知天高地厚，他那小渔船跟赵老虎的船一起出海，人家不知道的还以为是救生艇呢。就是他一个开破渔船的穷小子，怎么敢张这个嘴的？涛子，你逞什么硬气？这么多钱，你拿什么凑？真要把自己逼死吗？妈，我向来说到做到，不会把婉欣送进他这个火坑。行，我就给你3天时间，3天之后码头见。你要是赢了，我赵老虎当场给你磕头，再也不打婉欣的主意。但你要是比不过，就给我滚出这个渔村，永远别再回来。一言为定。赵哥，万一陈海涛用这批鱼卖出去的钱去换新渔船，有我发话，我保证他的鱼烂在船里也卖不出去一条。卖不出去的东西可毫无价值。你就一定要冒这个险？挣钱再要紧，能有命要紧吗？妈，没事的，您别担心。怎么会没事儿啊？他赵老虎什么事儿干不出来？咱们不跟他争了，行不行？妈，我不能走，我不能丢下婉欣，也不能让您这个年纪了还跟着我奔波。这村子不能待就不待了，
妈跟你一起去城里找个活计，哪怕天天吃咸菜馒头，只要你平平安安的，比什么都强。万兴那边，咱们就当没这个缘分。您再信我最后一次，3天，就3天，我不仅要风风光光的把婉欣娶进门，还要让您以后再也不用看任何人的脸色过日子。海涛，对不住啊，赵哥给我们打过招呼了，大家都是混口饭吃，你的货我们不敢收。谁收了你的货，明天铺子就得被砸，我们也没办法呀。海涛哥，你吹牛逼也不打个草稿。赵老虎这么多年横行霸道，咱们怎么3天内找到办法赢下赌约？直播间那边也被限制了，说是被集体举报，根本没法上新链接。东子，咱们今晚再出一次海。啊？可是你的鱼卖不出去。卖不出去是因为利益太小，要是有够珍惜的大货，就算是他赵老虎也拦不住我赚钱。来。海涛哥，这下面到底有多少鱼啊？鱼探仪都快炸了，我这辈子都没见过这么多光点。底下更深的地方还有更值钱的东西，是极品双头豹。老铁们看好了，开仓了啊！3、2、1。看清楚了啊，活的，全是我海涛哥刚从海底捞上来的。这是双头豹，我打了30年鱼都没见过。你是陈海涛，捕到这批双头豹的人。钱万里，东海海鲜集团总经理。我看了你们的直播，这批货我全要了。石斑鱼我给你市场价3倍，鲍鱼你开价。你说什么？那个姓钱的把我的货也退了？赵哥，钱万里说以后只收陈海涛的货，咱们的不要了。陈海涛，好样的，我还真是小瞧你了。明天他出海，你跟上去，找机会，让他永远回不来。赵哥，这会不会闹大了？怕了，怕就给老子滚！没有，我明天就去办。1只2万，2只4万，50只100万。海涛哥，等回去我就买个最新款的大屏幕电视，天天躺着看直播。出息！那可不，跟着我海涛哥混，3天吃9顿，以后我就是你的专属经纪人兼保镖兼。有人来了，是赵老虎的人，他们想干什么？哟，陈海涛，出来捕鱼啊？你说你得罪谁不好？得罪赵哥，那就别怪我下手狠了。阿彪，至少我做的是正经生意，靠本事吃饭，不像你天天给赵老虎当狗腿子，别人叫你往东不敢往西，活得这么窝囊，也好意思来教训我？陈海涛，你有种再说一遍！我说，你就是个舔着赵老虎、狐假虎威的狗腿子！妈的，陈海涛，这可都是你逼我的！小五，撞他！哈哈哈哈！陈海涛，这就是得罪赵哥的下场，下辈子长点记性。海涛哥，海涛哥，救命！给我起！这什么玩意儿？陈海涛，你他妈是人类吗？撞我的船，你也配？没事吧？没事，就是有点晕。妈的，真是罪有应得！哼，告诉你们老大，撞我船就是这个下场。陈海涛，你
你他妈用了什么邪术？在这大海上，咱们俩之间碰都碰不到，我能做什么？要怪也只能怪风浪太大，船不稳，让你自己翻了船。你等着，赵哥不会放过你的。回去告诉赵老虎，有种就亲自出马。我陈海涛从来不怕硬碰硬。海涛哥，你刚才太帅了，那水墙……行了，东子，点到为止。趁赵老虎还没反应过来，这批货得赶紧运上岸。得令。不可能，怎么可能只有我们的船下起浪？阿彪哥，咱们现在咋办啊？还能怎么办？联系岸上的人来带我们回去啊！哎，你不就是那个直播里捞鲍鱼的小伙子吗？真是我看过你直播，这鲍鱼绝了！能合个影吗？我老婆是你粉丝。别急，这鱼都要掉出来了。合影要多少有多少，但是别碰我们货啊，这些都是要卖的。小伙子，你这鱼品相一般啊，也就胜在新鲜了。这样吧，爽快点，3000块钱我全收了，怎么样？3000，这批鱼可都是深海野生，平均单重3斤以上，肉质等级至少有 A 级。小伙子挺懂行啊，但你这毕竟是散货，没品牌没渠道，我收了也是有风险的。海涛，我听卫东说你这儿又打到好货了。这个头从深海捞回来，竟然几乎没有损伤，还跟上次一样，一条3000，这批鱼我全要了。一条3000，这一车至少50条，加起来15万。我的娘嘞！我卖鱼一天才卖多少钱？15万，一年都挣不到。钱总，这些鱼都不算什么，你看看底下。底下？海涛，这可是2000只里都不一定能出1只的变异蓝龙虾，你是怎么？这个我不能做主定价，你要是愿意，今天跟我来总公司一趟，价格你不会失望的。好。海涛，来了，快请进。钱总客气了。这大楼得10几层吧？都是卖鱼的。不止卖鱼，从捕捞、养殖、加工到冷链物流、电商直播，全产业链我们都有。像海涛这样的优质供货商是我们的核心资源。海涛，你的那个变异蓝龙虾样品我已经给董事长看过了，我们可以给你这个数。5万，这么多？50万，买断你那一批，现场结清。50万，够把家里的老房子翻新一遍，够让我妈再也不用睡漏雨的屋子，穿破洞的衣服。好，别急，海涛，你和你们那儿的大鱼商赵老虎的事儿我也知道一些，他行事作风一向很辣。成交之前我就问一句，你跟我们合作，怕不怕被他报复？怕，我要是怕，最开始就不会跟他对着干了。况且钱总，这笔生意是咱们之间的事儿，可不管他赵老虎乐不乐意。哈哈哈哈哈！好，有胆气，我就知道我没看错人。我们想把你从普通合作商升级成金牌合作伙伴。金牌有啥不一样？金牌合作商全公司不超过3位，比普通合作商的采购价上浮30%，货款优先结算，物流优先配栽。还有，只要是你捕捞的鱼货，我们承诺100%收购，不设上限。100%收购，那不成了铁饭碗了？不敢说铁饭碗，但是只要我们东海海鲜集团不倒，这就算是一张长期饭票。你们就这么信任我？万一我哪天捞不到货了呢？疑人不用，用人不疑。我做了20年海鲜生意，什么人能成事，一眼就能看出来。你身上有别人没有的东西。合作愉快。这个，还有那些营养品都包起来，直接送到我指定的地址。好的，先生。给你的，东子，这些天谢了。海涛哥，你给我换手机了？你那破手机屏幕都碎了，不换个好点的，还怎么帮我直播？我操，海涛哥，你就是我亲哥，以后你说1，我绝对不说2。出息。这条包起来。好的，先生。婉星，等我，这次我一定要把你娶回来。
你这个孩子，一声不吭花这么多，这按摩仪得好几千吧？还有这些东西，我问你，你到底哪来的钱？打鱼卖的。你身上的衣服都穿多少年了？快试试这新的，料子可舒服了。这衣服多少钱？说啊！妈，你甭管有多少钱了，都是我自己挣的，你就放心花。我放心？我怎么放心？你是打鱼的，你爸也是打鱼的，我能不知道打鱼挣多少吗？前几天还被赵老虎找上要赔钱，结果今天又是按摩椅，又是银行卡。你跟妈说实话，是不是干了什么违法的事儿？妈，你这……阿姨，这话可不能随便说。您看这个，这是海涛哥捞的双头鲍，直播卖了20多万。还有这个是和东海海鲜集团签的合同，金牌合作商。您看，公章在这儿呢，正规公司。这是真的。妈，儿子什么时候骗过你？你爸走的时候你还小，妈就怕你没出息。现在好了，你比你爸有出息。妈，以后咱们家的日子只会越来越好。那张卡您收着，想买什么买什么，别省。好，妈收着。哎呀，太感人了，我都要哭了。滚！哎，怎么又翻栏杆？摔着怎么办？奶奶把大门锁了，不让我出来。这是什么？这不是……上次逛街，我看你看这条项链看了很久，最后还是说不好看，走了。婉星，我们从小一起长大，你喜不喜欢，我还看不出来吗？你哪来的钱？你是不是又去远海捕鱼了？婉星，以后我不会让你羡慕任何人，别人有的你会有，别人没有的我也会给你。海涛哥，你和赵老虎打赌，他不会让你顺利出海的。赵老虎他在这里当了几十年地头蛇，有的是手段做手脚。婉星，你觉得我比不过赵老虎？我不是不信你，你不知道赵老虎有多阴狠吗？我是怕你出海了就回不来。婉星，你信我，我不仅会赢过赵老虎，还会带着让你家人心服口服的条件正式上门提亲。这是我亲手编的，你出海的时候带着它，就当是我也跟着一起去了。好，婉星，等我回来娶你。你说什么？他不但没事，还跟东海签了独家合同。赵哥，那小子绝对不正常，他真的能控水，船都飞起来了。放屁！你他妈是不是被海水泡傻了？这小子还真有两下子。哼，明的不行，那就来暗的。赵哥，您的意思是，比赛当天他肯定会开他那条破渔船出海，你提前拿好这个，趁他不注意倒进他的油箱里。赵哥，这会不会太明显了？万一被发现了？发现？谁会发现？到时候他的船在海上出事儿，别说捕鱼了，能不能活着回来都两说。就算他命大飘回来，也铁定输了比赛。高啊，赵哥！陈海涛非死即输，最好的结果就是滚出渔村，李婉星自然就是您的了。我要让陈海涛知道，在这片海，谁说了算。海涛哥，赵老虎那家伙肯定不会安分，咱们明天出海可得小心点。我知道，不过你忘记我的本事了，不管他耍什么手段，只要进了这片大海，就是我的天下。这都日上三竿了，陈海涛还不来，是这几天想清楚了，害怕了。赵哥说的对，陈海涛那小破船放在咱们船旁边根本不够看的。前几天陈海涛那小子说的这么自信，我还真以为他有点血性在，没想到最后还是怂了。老太太，这陈海涛连面都不敢露，我看啊，我现在就直接带着88万彩礼上门提亲，到时候您就是我的亲奶奶，我保证让您后半辈子享尽荣华富贵。是啊，妈，我看陈海涛就是个怂包，知道自己比不过赵老板，干脆就不来了。好，好，好，我就等你这句话了。
海涛哥一定会来的，他从来不会食言。死丫头，陈海涛是给你灌了什么迷魂汤？你这么帮他说话？海涛哥向来说到做到，他既然答应过我会赢了赵老虎，那他肯定能做到。我相信他。相信他？林婉星，你别傻了，就他那条破渔船，连我的船的一个零头都比不上，他拿什么跟我比？拿命吗？拿本事！赵老虎，你这排场搞得挺大呀，不过大海上风浪大，小心翻船啊。就是，别到时候再哭爹喊娘的叫救援。行了，都别吵了，今天你们是来比赛的，不是来吵架的。既然双方都到齐了，那就赶紧准备准备，马上开始比赛。哼，好，王会长都发话了，我就不跟你一般见识。等我带着大货回来，看你还有什么话说。好啊，如果你输了，也别耍赖不认账。海涛，要不咱们还是算了吧。妈，怎么了？赵老虎在村里横行霸道这么多年，没人能斗得过他。万一他又在你出海的时候动手脚……妈，你放心，我不会输的。赵老虎欺负了我们这么多年，这次我一定要把他拉下来。可是陈海涛，出海就准备这么点东西？打鱼不看装备，看本事，先管好你自己吧。其实吧，我觉得你年轻有为，确实是个好苗子，但是做人啊，还是要认清现实差距。你要是现在放弃，我可以给你一笔钱，再让你在码头随便挑一个摊位，怎么样？不用你假好心，我要是想放弃，就不会和你打赌了。你少在这猫哭耗子假慈悲，我们出海一趟能买你10个摊位，稀罕你那点钱和破摊位。哼，行，有骨气，那我就等着你这次捕鱼大丰收。走。赵哥，已经放进去了。那药水遇热就会变稠变黏，只要它的发动机一过热，就能让他的船扎死在海中央，一辈子留在那儿。这些老鼠斑可是我提前花大价钱让人空运过来的，我看陈海涛怎么这么短时间找到比我还好的货。赵哥，那小子船停了，冒烟了。成了，拍下来，回去让全村人看看逞能的下场。赵哥，这下证据确凿，他陈海涛就是自己作死。回码头，走。各位都来看看。上好的老鼠斑，这可不是轻易能遇到的，活着抓上来要求极高。赵老虎混迹海上这么多年，真不是白混的。婶儿，太可惜了，我这儿还有个不幸的消息，陈海涛的船在海上出事儿了。你说什么？大家看清楚了，这是他船上冒的黑烟，发动机都烧了，人还能活。你别在这里胡说八道，我儿子水性是全村最好的，你就是盼着他死，好霸占晚星。老太婆，事实都摆在眼前了，你还嘴硬？我就说那小子命薄，非要去深海送死。你跟着他，你到底做了什么？我可什么都没做，是他自己非要出海，我好心跟过去看看，结果就拍到这一幕。婉星，你该谢谢我，至少让你知道真相，不用傻等。涛子不会有事的，他答应过要回来。得了吧，黑烟都冒起来了，船都要沉了，你还做梦呢？
找到人了吗？我们在附近海域搜寻了很久，只找到一些船体碎片和油污，没有发现生还者。根据经验，生还的可能性非常微茫。哎，陈海涛出海前我就劝过他了，结果他不认好啊，白得的摊位和钱都不要，现在真出事了，能怪谁？怎么会？海涛哥水性这么好，不可能。看来是真回不来了。可惜了，多好的一个小伙子！搜救队都说了没希望，你们还等什么？死丫头，跟我回家！我不走。妈，婉欣现在心里难受，你就别逼她了。海涛那么好的孩子，肯定不会有事儿的。你也跟着添乱，我看你们娘俩都是被那个穷小子忽悠了。不知好歹的东西！人家赵老虎哪点不好？有船有码头有公司，你跟了他吃香的喝辣的，非得跟个死人耗一辈子。海涛哥没死。你老太太，别生气了。婉欣年轻，不懂事儿，等她吃了亏，就知道谁对她好了。老虎啊，你放心，这死丫头的婚事我做主。有您这句话，我就放心了。轮不到你们在这儿讨论我的婚事。赵老虎，我现在就告诉你，不嫁。各位父老乡亲，我赵老虎今天把话撂这儿，我和林婉欣的亲事定了。对，我家婉欣能嫁给赵老板，那是她的福气。谁要是敢说三道四，我张金凤第一个不答应。我儿子从小在海里长大，他答应我能平安回来，就一定能回来。倒是有些人巴不得他死了好卖孙女。你个破落户，敢这么跟我说话？哎，婶儿，我知道陈海涛出事你接受不了，但是人死不能复生啊！今晚我赵老虎在码头摆酒，30桌，全村都来，谁不来就是不给我面子。恭喜赵哥，都来喝酒啊！赵老虎，你听好了，我林婉欣这辈子只嫁陈海涛一个人。陈海涛已经死了，搜救队都找不到，你等一个死人？他要是死了，我给他守一辈子寡，顾一辈子家。你个不知好歹的死丫头，我白养你这么大了！林婉欣，你别给脸不要脸，我赵老虎看上的女人，还没有得不到的。我不要你给的脸，我只要我的海涛哥。赵老虎，你说谁死了？妈，婉欣，我回来了。海涛哥，我就知道你一定会没事的。赵老虎，我们就是捞大货耽误了时间，死在海上，你死我们都不可能死的。蓝鳍金枪鱼，活的蓝鳍金枪鱼，一条10几万，我海涛哥一船抓了8条。老天爷，那是蓝鳍金枪鱼，活的蓝鳍金枪鱼，这一条可就值10几万啊！这么多得多少钱？我打了一辈子鱼，一条蓝鳍金鱼都没见过。赵老虎早些年为了抓到蓝鳍金鱼，差点把渔船弄报废都没抓到一条。陈海涛竟然抓了一船，就非要抓这个鱼，你知不知道我们有多担心你？妈，没事了，我回来了，你看，我全乎着呢。陈海涛，你知道蓝鳍金枪鱼多难抓吗？打到这么多，身上还能一点损伤都没有，你骗谁呢？我看这些鱼根本就不是你自己打的，是捡了别人失事船的赃物吧？东子，把录像放出来。得嘞。
捕鱼全过程都开了直播，一帧都没删。你说这鱼是不是我自己打的？那些鱼都是自己往里钻的，这是什么本事？就跟有东西赶着他们进网。陈海涛这眼力太高了。金枪鱼自己入网，我当年带5个人都没成功，谁知道视频是不是合成的？合成？要不要我请第三方机构来鉴定？如果视频是真的，你赵老虎怎么说？明明药水放成功了，黑烟我也亲眼看到，他到底怎么回来的？怎么不说话了？赵老虎，时代变了，你栽赃没用了。你们也就占口头便宜。陈海涛，你的船明明应该发动机失灵定死在海上。要不是我海涛哥及时发现，赵老虎，你这就是谋杀！不好意思，让你失望了，竹篮打水一场空。这是从我的邮箱里抽出来的，为了让我死在海上，也是难为你费这么大劲儿了。这玩意儿，我还给你。救命！赵哥，你们都他妈瞎了，还不赶紧来捞人！别急啊，赵老虎不是自称海上混迹几10年吗？这点水性都没有。刚才还风平浪静的，怎么突然起这么大的浪？都离码头远一点，别被大浪卷进去了！又来了，我就说他邪门，就是个怪物。你刚才不是挺横的吗？再横一个啊！好，再来一个，水花满分。赵老虎，免费高空漂流加海水讨，洗的感觉怎么样啊？滋味好受不？在村里这么多年，头一次见赵老虎这狼狈样。我看呐，根本不是浪的问题，是老天爷都看不下去他干的缺德事儿，特意下凡给他现实报。是你！我之前就说了，我陈海涛从来不怕硬碰硬。行了，大家安静。今天这场捕鱼比赛，我作为渔村联合会代表全程见证。现在我来宣布结果：赵老虎捕到的是30斤老鼠斑，总价值15万；陈海涛捕到的8条金枪鱼，按照当前市场价，1条5万，总价值40万。本次比赛，陈海涛胜。按照约定，赵老虎给海涛磕头认错，并且以后不得再提起和邻家丫头的婚事。赢了，我们赢了！海涛哥，你和婉星终于能有情人终成眷属了。等一下，这比赛就算陈海涛赢了又怎么样？我家婉星和赵老板的婚约不能改，我们已经收过赵家的彩礼了。也是啊，收了彩礼就等于定了亲，哪能说改就改？父母之命，媒妁之言，这是老规矩了。再说彩礼都收了，总不能退吧？那也太不讲理了。我孙女可是要跟人过一辈子的。陈海涛捞回来的东西再值钱，比得过他赵家的家底吗？当初我和赵老虎打赌的时候，你也在场。现在我赢了，按照约定，赵老虎就不能再打婉星的主意，你们之前的婚约自然也就作废了。什么没听见？我只知道，谁给的彩礼多，谁就能娶我孙女。你除了会打几条鱼，还有什么？我之前已经给了你们家20万彩礼。那20万顶个屁用啊！再说了，赵老虎是咱们渔村最大的渔商，有3艘大型捕捞船，手下几10号兄弟，家里有的是钱。你呢？你就是个破落户，连条像样的渔船都没有，就开着那条随时会散架的小破船打鱼。婉星嫁给你，只能跟着你喝西北风。彩礼是你自己收的，我没同意，婉星也没同意，这婚约不算数。你说什么？你敢跟我顶嘴？这个家什么时候轮到你说话了？我妈说的对。彩礼是你自己收的，你这么看得上赵老虎，那你自己嫁给他去。死丫头，我可是你奶奶，是长辈，你为了一个穷小子跟我翻脸，看我不撕烂你的嘴！妈，你冷静点，还不快给你奶奶道歉！陈海涛他家往前数3代都是穷渔母，现在他年轻，能捕到鱼，没见过世面的，你嫁给他能有什么好日子过？林叔，现在可不是以前了，干什么都要看家底。我家祖上是穷渔民，不代表我不能创出番事业。海涛。不是叔看不起你，事实就摆在眼前。就说你家那传了3代的渔船，你能换得起吗？怎么还能有人出来给你免费送一艘？海涛，
我给你介绍一下，这位是市渔业局的张局长，他看了你的直播，对你非常感兴趣，特意过来看看你。这不是张局长吗？我在电视上见过他，就是管咱们全省渔业的大领导。大领导咋会来咱们这个小地方？这阵仗也太大了。陈海涛同志，久仰大名啊！张局长您好，没想到您会亲自过来。我不仅要来，还要当着大家的面表扬你。你用直播带货的方式打开新兴的渔业销售渠道，这是打破了传统壁垒，开辟乡村渔业振兴啊！这种敢闯敢干的精神，值得全省所有渔民学习。今天，我代表省渔业局正式授予你全省新锐渔民荣誉称号。这是局里给你的奖励，一艘价值300万的现代化远洋捕捞渔船，希望你再接再厉，带领全村渔民共同致富，一定不辜负组织对我的期望。多少？300万！我这辈子都没见过300万的渔船，这一艘船都能抵赵老虎的船队了。我早就看海涛这孩子能有大出息。林叔，张奶奶，现在我海涛哥够不够资格娶婉欣啊？哼，看清楚了，这可是省渔业局发的证书，全省就这一个。林叔，你看，这艘300万的船，够不够拿得出手？我，就算你有这些又怎么样？赵家还送了金镯子、彩电、冰箱，还有全套家具，那么多东西都搬家里了，哪能说不算就不算？那些东西值几个钱？海涛哥一条蓝鳍金枪鱼就够买10套。那些东西都拆封用了，哪能说退就退？传出去我们林家的脸往哪搁？你也说几句啊？这些，我今天就亲自给赵老虎送回去，少一样我赔双倍。妈，婉欣和海涛的婚事我认了，谁要是再敢逼他，先过我这一关。老太太，你也是死心眼儿。海涛这么有出息，对婉欣又真心，这么好的女婿，打着灯笼都难找。张金凤，不是我说你，是个人都能看出来陈海涛和赵老虎谁更好，你怎么就一心要把孙女嫁给赵老虎？不会是你和赵家有什么见不得人的交易吧？就是，不然他怎么会放着这么好的女婿不要，非要把孙女往火坑里推？那彩礼的事儿，放心，明天我就带着88万彩礼正式上门提亲，该有的礼数一样都不会少。行，我答应，我答应还不成吗？海涛哥，我们终于可以在一起了！恭喜啊，海涛！结婚可得请我们喝喜酒。婶子啊，你还真是生了个好儿子，往后啊，你可享福了。看来我以后不能直接喊婉欣了，得喊嫂子。就你机灵。海涛，阿姨可就把婉欣交给你了。以后你要是敢欺负她，我这个当妈的第一个不饶你。阿姨您放心，我这辈子都会对婉欣好，绝不让她受一点委屈。亲家母你放心，涛子要是想干对不起婉欣的事儿，我第一个不饶他。赵哥，咱们接下来怎么办啊？怎么办？走啊！不然继续留在这丢人现眼，让他陈海涛看笑话。赵老虎这次吃了这么大的亏，绝对不会善罢甘休。我今天过来，不仅是帮张局长引荐，也是有件大事想跟你商量。是这样的，我们集团最近准备拓展高端海鲜深加工业务，这些产品对原材料的要求极高，普通近海海域根本满足不了，必须去远海捕捞稀有珍品。海涛，如果你愿意，我可以帮你申请首批远海探捕许可证。钱总，之前我们没有这个什么申捕证，也能在周边海域申捕啊，怎么这次就要许可证了？之前你们去的都是受政府管理的公共海域，这次的海域是还未被开发探索过的，只有拿到资格证书才能捕捞。整个东海片区这次只有1个名额，多少大老板砸钱都拿不到。我是看中你的本事，才第一个想到你。钱总，天下没有白吃的午餐，这申捕条件这么严苛，还限制名额，除了能捕到好货之外，还有其他的好处吗？聪明，只要这次申捕顺利，公司会帮忙追加投资，帮你拿下这片远海捕捞海域的所有权。你可以从单纯的供货商变成真正拥有自己产业的渔业经营者。海涛，这是一次千载难逢的机会，
以后所有渔商想来这里捕鱼，都要给你交钱，你就是这片远海的海主。专属海域？对，不过这片海域海底地貌非常复杂，暗礁密布，洋流也极不稳定。之前有好几艘渔船在那里出过事，风险非常大。如果你不愿意冒这个险，也不用勉强。不行，绝对不行！桃子，咱们现在什么都不缺了，钱够花，房子也能盖新的，你不能再去冒这么大的险。上次你差点回不来，妈到现在想起来都后怕。是啊，海涛哥，我不要什么富贵的生活，我只想要你好好的，我们就这样安安稳稳的过日子，不好吗？妈，我爸走的时候，您才30多岁，一个人拉扯我长大。那时候赵老虎天天来家里找茬，说咱们家占了他家的码头，把咱们的渔网都撕烂了。这事儿你可能已经记不清了，但是我记得，一辈子都忘不了。都已经过去了，咱们家现在不是已经好起来了吗？你为了让我能吃饱饭，大冬天的去海边捡贝壳，手冻的全是冻疮，村里的人都看不起咱们，谁家有红白喜事都不叫咱们。我那时候就发誓，一定要出人头地，再也不让您受这种委屈。妈不求你出人头地，妈只求你平平安安的。妈，现在不一样了，如果我不抓住这次机会，我永远都只是个普通渔民。赵老虎永远都能骑在咱们头上作威作福。这次我一定要去，让所有看不起咱们的人都看看，我陈海涛不是一辈子的穷命。好，有志气。既然你决定了，我马上就帮你申请申捕许可证，争取3天之内给你办下来。不过我必须再提醒你一次，这片海域除了暗礁和乱流，还有一个大型大白鲨群出没。鲨鱼群？海涛哥，这也太危险了吧！去年有一艘远洋渔船在这里被鲨鱼袭击，船毁人亡，连尸体都没找到。你出海的时候一定要做好万全的准备，千万不能掉以轻心。鲨鱼群，别说鲨鱼群，就是龙王来了也得给我让路。不行，说什么都不行。有鲨鱼你还去，这不是去送死吗？妈不让你去。妈，您放心，我有分寸。上次那么大的龙卷风都没能把我怎么样，几条鲨鱼算什么？这是你爸当年留下的航海日志，记录了一些暗礁和小型避风港的位置。你带上这个。妈，我会好好用它。婉星，你相信我。涛哥，我相信你，你说能成功就一定能成功。但是你一定要答应我，不管遇到什么事儿，都要先保护好自己。我和阿姨在家等你回来。好，我答应你，我一定平平安安的回来，风风光光的娶你进门。海涛哥，你尽管放心去，后勤这方面有我给你守着，再难咱们也能成。海涛，我给你做个保证，这次你出海，不管捕到什么，我们公司都以市场最高价格全收。另外，总公司已经批准了我的申请，我们会投资500万，帮你组建属于你自己的远洋捕捞船队。组建船队？海涛哥，我们要当老板了！赵老虎绝对不会放过这次机会，这次出海必须打起12分的警惕。海涛哥，你快来看，这是什么情况？这地方太邪门了，水下这么多漩涡，别说捕鱼了，人不被卷走都算命大。越是危险的地方，才越有值钱的好东西。东子，你留在船上，有任何异常立刻喊我。哎，海涛哥，你系好安全绳。赵哥，陈海涛今天一早就开着新船去那片远海了，我亲眼盯着他。这次可是他上赶着送死。喂，王科长吗？是我，赵老虎。麻烦你把陈海涛那个申捕许可证的下发时间再压几天，对，越晚越好。赵老虎，你想干什么？哼，陈海涛呢？一大早就开着那条新船跑了吧？我儿子出海捕鱼，光明正大，跟你没关系。没关系，他去的是未开发的远海禁区，没有申捕许可证，那叫无证违规捕捞，是违法的。海涛哥，水下全是巨型漩涡，快往上浮，太危险了！
长流分流，给我绕开漩涡。果然，越危险的海域越有至宝。这批极品珍珠绝对能达到要求。婶子，渔政执法队已经待命，就算陈海涛能回来，他也立刻就得进监狱。不可能，海涛做事一向稳妥，绝不会干违法乱纪的事儿。你少在这里造谣挑拨。是不是造谣？你很快就能知道了。识相点，就把这文书签了，把你家载几地抵押给我。凭什么？凭什么？就凭陈海涛这些天抢我生意，害我少赚了钱。你家一穷二白，唯一值钱的也就这载几地了。我绝不签。我儿子挣钱是他有本事，比你强。你少在这里胡搅蛮缠。赵老虎，你敢动手试试？林婉星，你还没进陈海涛家的门，就上赶着来出头了。不信他，他一定能平安回来。你要是敢为难阿姨，我当场死在你面前。恶霸上门逼死妇女，我看你怎么跟警察交代。这回陈海涛怕是真栽了，无证申捕可是违规大事，谁来都不好使。林家丫头也是傻，俩人还没结婚呢，至于为了陈海涛跟赵老虎硬刚？都给老子闭嘴！闲的没事干，扎堆在这里嚼什么舌根？你少拿死吓唬我！你要是真敢下手，前脚你咽气，后脚我就把他扔到海里，让他自生自灭。你要是敢动阿姨一根手指头，我就立刻报警。当年海涛他爸就是带着你出海打鱼才丢了性命，我孤身拉扯海涛长大，从来没找你要过一分赔偿金。你现在怎么好意思来逼我让出宅基地？那是他自己命薄，没本事。海上打鱼本就生死由命，跟我有什么关系？哈哈哈哈！陈海涛也算步了他爹的后尘，狂妄自大。这次他要么葬身海底喂鲨鱼，要么回来坐一辈子牢。你给我滚！立刻滚出我们家！你敢报警？今天这手印你按也得按，不按也得按。阿彪，按住他的手。赵老虎，你才是真正无法无天，你就不怕遭报应吗？少给我废话！阿彪，别管他，赶紧让他把手印按了。赵老虎，你敢动我妈一下试试？啊！我明明举报你无证申捕，执法队怎么没把你带走？赵老虎，你真以为自己能一手遮天了？钱总早就料到你会耍这种阴招，直接去找了张局长特批，早就提前转交给执法队了。看清楚了，官方盖章的申捕许可实打实的。我就知道，我儿子最是做事稳妥，绝对不会干无证申捕这种违法的事。我海涛哥向来有分寸，婶儿，以后这种小人说话，您就当个屁放了，全都是多余的。陈海涛竟然真能从那片海域活着回来，不止！你们看到陈海涛的渔船了吗？全是那闪闪发光的极品珍珠，个个圆润硕大，我长这么大只在电视上见过。就算你侥幸活着回来，拿捞到了一点珍珠又能怎样？说到底还是个没爹的野小子。我在渔村的根基和地位，你他妈一辈子都比不上。你还有脸提起海涛他爹？涛子，你爹没的那年，你才7、8岁，以为他是意外翻船遇难。你知道你爹到底是怎么没的吗？当年海涛他爹手把手教你捕鱼，带你出海，教你认海流、辨鱼群，你才有本事开自己的渔船。那次你们半路遭遇大型鲨鱼群围攻，你为了自己活命，把你师傅硬生生推向鲨鱼群，自己驾船逃跑。是你亲手害死了我丈夫。那又怎么样？海上求生本就是各安天命。当时那种绝境，换做任何人都会这么做。是他自己命不好，活该被鲨鱼盯上，跟我有什么关系？况且这些年我没给过你家好处。好处？你说的好处是在大冷天扔给我妈几块没人要的碎布料，还是现在在这里骂我是没爹的野小子？原来我爹根本不是意外出海遇难，是被你活生生害死的。陈海涛，你想干什么？别过来！是，愣着干什么？还不动手！
没想到陈海涛身手这么好，平日里看着温和，发起狠来这么猛。赵哥，这小子……闭嘴！你给我等着，这事儿没完，我们走着瞧。妈，您别伤心了。10几年前我爹该亲手挥在赵老虎身上的拳头，今天我全部替他打回去了。海涛哥，你也太厉害了！赵老虎这种恶霸就该这样收拾，让他好好长长记性。你看，你给身上搞的，家里还剩点排骨，晚上给你炖了做汤，好好养养身子。你爹要是泉下有知，看到你为他报仇，肯定会打心底里高兴的。今天这一拳，已经算是便宜他了。赵老虎要是心里不服气，还想继续找茬报复，我陈海通随时奉陪到底。陈海涛，就算你侥幸从远海活着回来，又能怎么样？我早就提前在你必经的这片海域撒了特制诱杀药，发狂的鲨鱼群马上就到。这一次，我倒要看看你还怎么死里逃生。海涛哥，你看这帝王蟹高满肉肥，咱们今天运气真好，一上来就捕到这么多好货。这批鱼货咱们留一部分下来，带回家让婉欣和我妈也尝尝鲜。有东西来了！都给我退开！哈哈哈哈！我倒要看看你的控水邪术能撑多久。这些鲨鱼被药物刺激的，只会不停发狂攻击，你根本拦不住。这样下去根本撑不住，渔船迟早被撞碎，我们根本没法离开这片海域。海涛哥，你还记得咱们之前遇到的水轮卷吗？能不能造出巨型水轮卷，直接把这些鲨鱼全都卷上天？我操，东子，这时候你脑袋还挺灵光。太壮观了！我这辈子还是第一次看见鲨鱼能口吐白沫。这他妈的还真有用！我操，这什么玩意儿？连发狂的鲨鱼群都杀不死你，陈海涛，那就别怪我以后不讲江湖规矩，跟你死磕到底！婉欣，快进屋来，赶紧看看家里新来的彩礼和物件。奶奶、爸，这些钱、房产证还有车钥匙到底是哪来的？你们跟我说清楚。傻丫头，这是城里大酒厂的王老板亲自送来的聘礼，人家出手阔绰，给的钱财、房产、豪车加起来比陈海涛许诺的那88万彩礼多出好几倍。我早就和海涛哥定下婚约，这是你们亲口认下的，你们怎么能再收别人下的聘礼？陈海涛那点家底算什么？撑死就是个打鱼的，能有多大出息？王老板家财万贯，你嫁过去一辈子锦衣玉食，我们全家都能跟着沾光享福，这才是最好的归宿。你们以为我不知道吗？村里早就传开了。那个酒厂老板整天花天酒地，还逼着自己妻子出去陪酒应酬，你们居然还要把我嫁过去？那又能怎么样？有钱人难免有点脾气和应酬，只要有钱有地位，那些小事根本不值一提。反观陈海涛，就算会打鱼，有点小名气，终究只是渔村的穷小子，跟大老板根本没有可比性。我不嫁，这辈子我只嫁给陈海涛。不知好歹的白眼狼，放着荣华富贵不嫁，偏偏要吊死在陈海涛那个穷渔民身上。海涛哥真心待我，还给家里送了88万彩礼，风风光光上门提亲，这些你还不满足？陈海涛送的那些东西都是小打小闹，能跟酒厂老板送的房产红车比？婉欣，你奶奶都是为了你好，只要你嫁过去，咱们全家都能去城里享福，你也该多为家里的日子想想啊。我林婉欣绝对不会嫁给那个酒厂老板。不嫁？愣着干什么？把他给我关进房间里去，不准出门，一直到王老板来接人为止。妈，他性子这么倔，
要是最后还是死活不答应咋办？那还不简单，到时候直接把他打晕，连夜送到酒厂老板的住处。等到生米煮成熟饭，他就算心里有100个不愿意，也只能认命答应这门婚事。婉欣是我的亲女儿，我唯一的女儿，我绝对不会眼睁睁看着婉欣被他们推进火坑，更不会让女儿的幸福成为他们谋取私利的绊脚石。阿姨，这么晚了，您怎么突然过来了？海涛，出事了，大事！怎么了？您先缓缓，慢慢说。我婆婆张金凤还有你林叔被钱财迷了心窍，城里那个开酒厂的大老板许了张金凤城里1套房1辆车，他们已经收了。张金凤明明已经收了我送去的88万彩礼，定下我和婉欣的亲事，他们怎么敢再变卦？那王老板年纪都跟你林叔一般大，比婉欣大了20多岁呀。婉欣现在怎么样了？他们有没有为难她？婉欣不肯答应这门亲事，张金凤和你林叔硬生生把婉欣拖去房间里锁着，门窗都被堵死，连口热水都不给。他们已经敲定好了日子，明天一大早，那个酒厂老板就会亲自上门，直接把婉欣带走。您出来的时候，张金凤他们知道吗？没有，夜深了，他们都睡熟了，我悄悄跑出来的。婉欣那房间的锁我试了，根本砸不开。阿姨，你跟我说说，这个酒厂老板到底是什么来路？那个酒厂老板40好几，而且城里早就传开了，他品行不端，听说之前还逼迫自己的前老婆出去陪酒应酬。我诚心诚意对待林家，不仅提前备好88万彩礼、3金改口费，哪样少他们的了？这诚意难道还不够？海涛，你对婉欣的心意，我心里清清楚楚，也打心底里认可你这个女婿。可那张金凤一看到那本房产证和豪车钥匙，眼睛都移不开了，谁的话都听不进去。我是婉欣的母亲，我绝不能眼睁睁看着他们踩着婉欣去换取自家的好日子。海涛，算阿姨求你，你能不能出手拦下来，别让婉欣落入火坑？阿姨，你先悄悄回林家，装作什么都不知道，别让张景凤和林父起疑心。那婉欣那边，她一个人被锁在房间里，等白天那个王老板一来，这事儿就板上钉钉了。你放心，我绝对不会让任何人把婉欣带走。张清货，我一而再再而三忍让，给足了林家脸面和尊重，是你们贪得无厌。既然他们不念情面，那从今天开始，我也绝不会在手下留情。嘘，婉欣，婉欣，你能听见吗？海涛哥，别怕，我来带你走，没人能逼你做不愿意的事。陈海涛，你给我大半夜私闯民宅，想拐带我孙女私奔，我告诉你，休想！私闯民宅，我是来带婉欣回家。你带婉欣回家？痴心妄想！明天白天城里大厂老板就上门接亲了，你死了这条心吧！那个酒厂老板年纪比婉欣大20多岁，人品败坏，坊间早就传开他逼迫前任妻子出去陪酒应酬。你明知道这些，还要把婉欣往火坑里推，说白了就是想卖孙女换荣华富贵。婉欣是我林家的孙女，我是她奶奶，我想让她嫁给谁，她就得嫁给谁，我死都不会嫁给那个酒厂老板。你这丫头怎么这么不懂事儿？放着富贵日子不过，非要跟着一个打鱼的瞎折腾。林叔，老太太，感情讲究两情相悦，哪怕婉欣过得不幸福，你也要嫁。你就是个渔村穷小子，酒厂老板送的房产、豪车、巨款聘礼，你10辈子都拿不出来，有什么资格插手我们林家的事？谁说我拿不出来？大半夜吵吵嚷嚷，惊扰邻里休息，到底发生了什么事儿？王会长，你来的正好，这事儿你管不管？陈海涛大半夜闯进我家，想偷偷带着我孙女婉欣私奔。私奔？我要是今晚不带走婉欣，再过1天，她就要被你们强行推入火坑，被活生生逼死在林家。海涛啊，这事儿你确实做的不对，就算你和婉欣有情分，大半夜闯家带人也不合礼数，太莽撞了。这事儿不怪海涛哥，是我自己执意要跟他走。我奶奶贪图钱财，要把我卖给镇上大我20岁的酒厂老板，为了逼我答应这门亲事，强行关我禁闭，连一口水都不给我。那个城里的酒厂老板我知道，作风不正，口碑极差，10里8乡，但凡是正经好人家，都不会把女儿嫁给他。张金凤，婉欣可是你亲孙女，你为了钱把婉欣嫁给那种货色，不怕婉欣被那王老板活生生打死吗？我都是为了婉欣的未来考虑，她嫁过去就是富太太，有什么不好？这是我坚持不嫁，我爹和我奶奶按着我拿藤条打的。张金凤，你还是人吗？对自己亲孙女儿也能下这么重的手？我是她奶奶，我想怎么样就怎么样，你们管得着吗？想娶我孙女儿也行，除非你能拿出跟王老板一样的城里商品房和豪华汽车，不然这门婚事免谈，想都别想。好，你等着，房子车子
我凑也给你凑出来。就凭你不自量力！张金晃，房子车子你当别人的钱是大风刮来的？是啊，张婶儿，海涛这孩子有本事，你多给他点时间，房子车子以后都会有的。我管你们这些那个，反正天一亮，王老板的车就来了，放着现成的不要，当我傻呀！我读到高中，你们就说家里负担不起，不让我读了，让我外出打工补贴家用，你长这么大不要钱啊？那都是你欠我的，你该给。我在外打拼那几年，辛辛苦苦挣的工资一分都没留，全部拿回家里供养你们了。小时候如果不是我妈护着，你早就想把我扔海里淹死了。现在还要把我当成货物一样卖掉，榨干我最后一点价值。我告诉你，门儿都没有。林婉星，你想干什么？从今天起，我林婉星和林家彻底断绝关系，再无任何牵扯。大逆不道的不孝女，你对得起我对你的养育之恩吗？奶奶平日里处处苛待我、刁难我、动手打骂我的时候，你从来没有站出来阻止过半句，反而还帮着奶奶一起逼迫我、伤害我。我该尽的孝弟早就已经尽完。我现在孤身一人，无家可归了，你还愿意娶我吗？林叔，城里的房子和车子我会想办法凑齐，给你林家的88万彩礼我也不会收回，但婉星我一定要带走。在场的乡亲们都是见证人，我陈海涛说到做到。陈海涛，你别得意，就算婉欣跟你走了，你也绝对拿不出城里的房子和车子，早晚得让他跟着你受苦挨饿。行了，大半夜吵吵闹闹的像什么样子？你这么大年纪了，也安分一点，给自己留点脸面。凭什么不让我说？陈海涛就是个穷打鱼的，他要是能凑出来城里房车，我张金凤的名字倒着写。张金凤，你看咱们村里有几个能在城里买房买车？这不摆明着就是故意欺负两个年轻人吗？那是你孙女，是活生生的人，不是用来换钱财方舟的商品。想娶我孙女，他就得按我的条件来。你摸着良心数数，你平时对婉星怎么样？好不好意思收这些钱？都给我走！这是我们林家的家事，用不着你们外人多管闲事，赶紧滚！婉星已经当众撕了户口本，彻底和林家断绝关系。就算以后再有再多财好处，他也别认回林家。你们好自为之吧。婉星走了，她再也不会回这个家了。闺女，你这是怎么了？婉星啊，你这眼睛怎么哭成这样？俺奶奶私自收下城里酒厂老板的聘礼，要强行把我卖给那个让老婆去陪酒的秃头老头。我不肯答应，就被他们锁在房间里，一口水都不给。傻孩子，从今往后你就安心住下，这里就是你的家，我就是你亲妈。别难过了啊，结婚之前你就跟我睡一个屋，我陪着你，没人再敢欺负你。我先去给你熬碗热粥，暖暖身子，压压惊，这才是真正的家人。婉星，你放心，我一定会尽快挣够钱，凑齐城里房子和车子，风风光光娶你进门，绝不会让你受半点委屈。海涛哥，我相信你。赵哥，我刚打听清楚，林婉星已经和林家彻底断绝关系，直接跟着陈海涛回陈家定居了。咱们要不要带人过去，把林婉星强行抢回来？现在重点不在林婉星身上。自从陈海涛靠着开始大肆捕鱼垄断高端海鲜货源之后，我的船队收益一天比一天差。再这样下去，我苦心经营多年的船队马上就要养不起，撑不下去了。赵哥，那不如咱们直接开船跟上陈海涛，等他捕到珍稀渔获，就直接抢过来。蠢货，你是不是忘了陈海涛那邪门的控水本事？贸然抢渔获只会自讨苦吃。我们的账本和炸药就藏在近海的那座小岛上，你还记得位置吧？赵哥，你的意思是，陈海涛一天不除，我就一天无法安稳立足。只有彻底解决掉他，我的生意才能重回正轨。他们怎么来了？难不成咱们村里有人惹事儿了？不会是有谁违规被查到了吧？各位乡亲不用慌张，我们只是过来做海运水产例行排查，没有大事，大家照常忙活就好。钱总，今天带着执法队大驾光临我们小山村，应该不只是例行检查这么简单吧？瞒不过你，上面下了指令，要彻底严查海上运走私案件。有人私从进海捕捞珍稀水产，绕过海关私自外销，这几年累计下来，涉案金额至少破千万。还有这种事儿，我天天出海打鱼，倒是从没听说过。海涛，我清楚你绝非普通渔民，对整片海域的暗流、岛屿、隐秘角落都了如指掌。我们执法队暗中排查许久，最大怀疑对象就是赵老虎，只是一直找不到实质性的证据。海涛，你要是能帮助执法队拿到赵老虎的罪证，以后可就再也没有人能威胁到你了。但如果抓不到赵老虎，你觉得他会放弃对付你吗？前几天赵老虎在海上撒药引鲨鱼群来攻击我的船，我未婚妻还差点被家里强行嫁给城里那个让老婆陪酒的老管夫。我陈海涛当众说过，
挣到城里的车房，放到我老丈人家眼前。意思是，我知道赵老虎走把走私的账本藏在哪里，就在近海的一座无人小岛上。你怎么会知道这么具体的位置？别说一座小岛，整片近海远海的每一处暗礁都逃不过我的感知。海涛，只要你协助我们成功破获这起千万走私大案，政府给出的奖励绝对远超城里一套房和一辆车的价值。没问题，我愿意配合执法队办事，现在就能出发。赵老虎，别急着走啊！这不是陈海涛吗？还有各位领导，今天怎么有空来这荒无人烟的小岛闲逛啊？真是好兴致。赵老虎，我们接到线索，你涉嫌海上珍稀水产走私、透税漏税等违法行为，现在要对你进行调查，跟我们走一趟吧。领导，话可不能乱说。我在这片海域做渔业生意10几年，一向安分守己、遵纪守法，严格配合渔业政策和海关规定。你们不能凭空冤枉好人啊！麻烦配合调查。哼，想要调查我也可以。你们有上级正式下发的搜查令吗？没有合法手续，可不能随意限制我的人身自由。搜查令在此，跟我们走吧。哼，查，你们尽管去查，我身正不怕影子斜，问心无愧。别做小动作，老实点。陈海涛，我们按照你提供的线索登岛搜查，里里外外全都查遍了，什么证据都没有发现。你确定线索没有出错？领导，我早就说了，我一向干干净净，没有任何违法行为。依我看，就是海涛想我生意做得大，日子过得安稳，故意恶意举报，想栽赃陷害我，我完全可以起诉他诽谤诬告。哈哈哈哈！我早就料到你们什么都找不出来，这岛上根本不可能查到任何东西。想跟我斗，陈海涛你还嫩了点。就算你们搜遍全岛也没用，我那些物件早就放到特制的盒子，深入地下300米。你们除非有通天的本事，哈哈哈哈！我是说，假如我有那些东西，就是打个比方，当不了真的，是吗？既然是假设，那你不妨再好好说一遍，你会怎么藏？就算你们搜遍全岛也没用，我早就把物件放到特制的盒子，深入地下300米。赵老虎，这话可是你亲口说的，不能是我泼脏水吧？领导，你不能听这小子瞎说啊！他这是条子眼儿，我呢就是随口打个比方，随口假设而已，根本不是真的藏了东西。你们不能单凭一句玩笑话就定我的罪吧？赵老虎，越刻意掩饰，越说明你心里有鬼。打比方，你见谁打比方能说得这么详细？赵哥，现在这下咋办啊？咱们藏的东西要是被找到，就……你给我闭嘴！你们在岛上密林岩洞搜不到东西，是因为赵老虎根本没把罪证藏在岛上，而是藏在了水下。你怎么能确定东西藏在水下？既然在这里找不到，就说明他们提前来转换了位置。刚才赵老虎说了，特制的盒子深入地下300米。如果在这小岛上，就算他们2个人挖到天黑，也不可能挖出个300米深的洞出来。特制的盒子应该是防水金属吧？刚好可以保护你的账本不受损害。赵老虎，我说的对吗？赵老虎，你在渔村做了10几年渔业生意，表面风光无限，背地里却干着走私珍稀水产、私藏炸药的违法勾当，这取财之道还真是被你玩透了。这是什么东西？一些家传把戏而已，我们不用自己去搜，让这水流直接把东西送上岸。起！赵老虎，如今人证物证俱全，你还有什么可狡辩的？不可能，我藏得那么隐蔽，怎么会这么轻易就被找出来？违法乱纪的事情，只要有了第一次，就注定永远藏不住，早晚都会暴露在阳光之下。你从做走私生意的那天起，就应该想到今天的结局。纸还是抱不住火。
放开我！主谋不是我！不错，每一笔都能和近期海上巡逻队拦下来的货品款项对上。赵老虎，这个小渔村竟然出了你这么大一只偷金鼠，吃得满嘴流油。经核查，账本记录完整清晰，水产交易流水金额居高，水下炸药属于管控物品，所有证据全部属实。赵老虎，你涉嫌海上违规、私藏危险品多项违法罪名，现在正式对你执行逮捕。陈海涛，你给我等着！就算我被抓进去，我赵老虎的根基也不是你能一朝一夕撼动的。是吗？那我就在外面好好看着，你进去之后，你的船队还能撑多久？海涛，这次多亏了你主动配合协助办案，帮执法队破获了特大海上走私案，上面的表彰和奖励已经正式批复下来了。钱总，有多少？按照规定，奖励你城里精装商品坊1套，豪华轿车1辆。除此之外，还有一笔丰厚的现金奖励，足够你置办家业，风风光光娶妻。婉星，我曾经向你承诺，一定会凑够城里的房车彩礼，如今我真的做到了。活该！这些年你在渔村横行霸道，霸占海域，早就该有今天的下场。不仗自己有船队有势力，处处压价垄断市场，自己赚得盆满钵满，我们反而只能勉强温饱。当年我的渔船被他强征，就换给我一条破船旧船。当时有谁敢多说他赵老虎一句？呸！现在真是罪有应得。你们这群墙头草，老子怎么样轮得到你们说？你们等着！你也不说一声就跟出海协助执法队办事，知道我有多担心你吗？搞得灰头土脸的，快擦擦。婉星，告诉你一个好消息，我已经凑齐城里的房子和车子，还有一笔额外现金奖金，这些钱正好用来给咱们的新家添置家具家电。我在家时时刻刻担心你出事，结果你一回来，干的第一件事是和我说这些。婉星，海涛哥，你也太牛逼了，居然真的把赵老虎这个在渔村横行霸道10几年的地头蛇给送进去了。我这叫为民除害。是，走，咱们出去下馆子搓一顿，好好庆祝一番。我做东，想吃什么随便点。今天就不去了，我还有一件比庆祝更重要的大事要办。还有大事？现在赵老虎落网，生意也稳稳当当，有什么事比庆祝更要紧？当然是选好日子，风风光光正式迎娶婉星进门。哟，谁家未过门的新媳妇儿害羞了？乱喊什么？是得选个好日子，早点让婉星正式改口叫妈。阿姨，我当初向您承诺，一定能给婉星凑到城里的房子和车子，给她一辈子安稳幸福。现在您可以放心把婉星交给我了吧？阿姨早就放心了，把婉星交给你是她的福气，我100个放心。不过现在还叫阿姨呀？妈！哎，婉星，经历了这么多波折坎坷，我终于要和你正式结为夫妻了。这是谁家结婚啊？婚车这么豪华，排场也太大了。头车上那个不是陈海涛吗？真没想到，当年家境贫寒的穷小子，如今居然混得这么出息，连结婚都开上豪车了。今天我海涛哥结婚，各位乡亲麻烦让一让，给婚车让条路，等下开席都来喝喜酒，沾沾喜气。请新娘子上车。这么大声干什么？那我不喊新娘，叫媳妇儿。行了，
爸，婉星，新婚快乐！有请新人行成婚大礼，一拜天地，二拜高堂，夫妻对拜。海涛哥，这大喜的日子，不给大家表演一个？有，要多少有多少。海涛哥太牛逼了，谁的婚礼能有这么气派？恭喜恭喜，争取今年就生出一个白白胖胖的大胖小子，让我早日当上干爹。听到没有？卫东可迫不及待想给孩子准备认干亲的礼了。当着这么多人的面，就你们嘴贫，